时光的沙漏倒转，记忆的画面重播。记得我总是那么努力的想要缩短与梦想之间的距离，却只能换来焦躁和彷徨。记得我总是那么急切的试图赶上错过的时间，却仍难免感到无力与迷惘。渴望成为独一无二的自己，渴望闯出属于我的一片天地，渴望站在舞台中央，却始终不安地躲在人群后方，不敢在聚光灯下绽放。我记得生活的重担压在肩上，面对未知时心中的恐慌。我记得一次又一次失败的过往，自己的笨拙与无尽的失望，只能无奈地感叹命运不公，或是任性地发泄不满，倔强地争执不休。我记得所有这些灰色的瞬间，但我更加记得一次坚持，一次尝试，一次重新站起，一次坚定转身，让记忆迸发光芒。我记得每一份小小的鼓励都可以给我带来大大的力量，让我可以微笑着面对一切挑战。我记得每一个点头肯定，每一份不经意的体贴，每一个信赖的目光，都可以让我看见更好的自己，让我相信汗水总会换来收获，而所有的坚持与努力总会带来希望。也许我从没来得及说我有多感谢记忆中你们的陪伴，让我成长成熟，学会倾听，学会热爱生活。我有多感谢那些关怀与爱，让心里的每一个角落变得明亮温暖，让我记得总会有人与我同在，一起奋斗，一起分享每一份荣光。我会记得像你与慵懒的猫，和你一起走过的街道，操场上不知疲倦的奔跑，夜晚文化广场的喧嚣。我会记得我们无悔青春的誓言，会记得那夕阳下分享过的梦想，会记得四年一起度过的点点滴滴，会记得这属于我们的每一缕阳光。这一切的一切我都会记得。嘿，你也一样吗？各位一级同学，其实我是2001年来的北外。你一会儿你自己讲吧。其实我是2001年来的北外，我带的第一批的01级的学生，今年都已经毕业10周年了啊，就是到现在毕业10周年了。那个时间说走走得非常的快的，虽然看上现在今天11级，可能非常非常快的就会变成10周年。我现在在筹办那个9月份的01级的这个毕业10周年回校的。我不敢想象到你们10周年的时候，我大约可能快退休了吧。希望我快退休的时候，你们再回来看我。